8点气象时间来看即时影像，是高雄的寿山观景台，可以看到明显阳光露脸，天气看起来蛮不错的。也请大家好好把握今天跟明天相对的好天气，因为接下来又要变天，主要就是受到了台风影响，到时候全台各地都要注意大雨、豪雨发生的可能性。接下来透过卫星图就提醒大家今天、明天的天气了。今天、明天其实在中午之前都是晴朗炎热的好天气，但下半天就是要注意了，会有局部的短暂阵雨。虽然午后降雨范围会稍微的限缩，但整个西半部跟东半部山区还是要注意有局部大雨发生的可能性。接下来进一步就来关心台风的最新动态了。来关注的就是杨柳台风，它目前还是轻度台风，但接下来是步步进逼，而且不排除今天会变成中度台风。虽然它现在所处的环境是垂直风切比较大，是不利于它的发展，但是不管如何，如果发展起来的话，变中度台风，大概也是中度台风的下限，而且还是维持在轻度台风的上限。但不管如何，还是要注意它步步紧逼台湾而来。而它最新一报，其实路径有在往南调整一点点，整体来说，中心登陆的几率还是很高。而目前气象署说从花莲登陆，但也不排除有可能从台东登陆，因为又再往南一些些。而不管如何，提醒大家还是要注意，因为最快今天深夜就会发布海上台风警报，明天白天会发布陆上台风警报。而接下来，其实它现在所处的环境都是不利于它发展，但不管如何，它预估可以撑过这个垂直风切比较大的区域，所以接下来靠近台湾的时候，还是要注意这个强风豪雨。影响最明显的时间也就落在礼拜三，全台都会有豪雨发生的可能性，尤其东半部以及南部山区要注意有豪雨以上的等级。预估等到礼拜四白天这个台风远离之后，这个雨才会慢慢缓和。而进一步就来看各国路径，其实现在各国路径都蛮一致的。现在就是跟气象署预估的一样，不论是中国、美国海军、日本、韩国，还有香港，都看到了它中心都是会登陆台湾本岛。而接下来到底路径会在偏北或偏南一点点，就会影响它的登陆地点。而现在看起来主要都还是以东半部为主，花东的几率相对来说高一些，我们会持续带您关注。而接下来要关注的就是它接下来影响的降雨状况了。来看看未来降雨图，今天明天其实相对来说是天气比较好的时间点，但午后还是要注意西半部还有山区会有一些局部大雨发生的可能性。至于礼拜三一整天到礼拜四的上半天，就是要注意全台各地其实基本上都会有豪雨发生的可能性，而雨最多的地点就是要注意了，主要就是整个东半部还有南部要注意了，有豪雨以上的等级要注意了。其实全台各地，北台湾西半部也都是有降雨，只是降雨的等级不太一样。而这个水汽要慢慢缓和，要等到礼拜四下半天，等到这个台风远离之后，雨势才会慢慢趋缓。这礼拜五到礼拜天要注意了，其实有些地方水汽还是偏多，东半部恒春半岛还是有些局部短暂阵雨，其他地区要注意的就是午后局部降雨。我们就一再提醒，今天、明天相对来说天气是比较好的，所以要注意的还有高温的状况了。高温资讯也要来提醒您，目前双北市是发布橙色灯号的高温资讯，也就是有连续36度高温的可能性。而整体其实今天温度还是偏高，全台各地基本上都可以超过30度的高温，来到31到35度。但大台北地区，就像我们一再提醒的，恐怕有连续36度高温的可能性，所以要记得中午时间防晒补充水分了。以上这一节的气象资讯。